我来到西雅图后第一天，我们是2-3点多我们才开好酒店，然后住在这个维斯汀酒店这边。我直接从下午睡到了晚上，也就睡从2点多睡到了6-7点吧，然后吃了个饭回来，晚上又接着睡了。嗯，时差自己的时差调差不多了，第二天很早就被饿醒了，队友也基本都跟我差不多，然后第二天早早就起来吃早餐，然后准备都等着训练了。我们签证10多天都没训练，然后回到基地 Black 又不能玩， Black 因为签证他先来了西雅图嘛，然后我们到了这边提供的训练时间就1个小时，然后我们也基本也是不能怎么训练，就只能熟悉一下这边的机器什么的，然后还是要看发挥吧。研究我倒没研究多少，这个我们教练的有研究他的录像，他们的录像跟他们的打，就是选惯用的选的套路跟英雄什么的，不过也都是1个月之前在在那个预选赛上面的资料吧。然后个人觉得 Liquid 是比就是我们之后下一场遇到的对手是最难打的，然后其实是 OVP 吧。CIS 加油，争取闯入正赛。